墨虾、虎虾。鱼子虾。手撕虾头。
妹妹给做了一盘小虎虾。黑虎虾，哦天！超大个头虎虾，夹馅儿的。
五彩椒配虾卷儿，这个就是卷味螺蛳粉里边的那个小泡椒啊。这个小泡椒它特别开胃也下饭。嘎嘣脆酱虾。
东方虾。小苹果，河蟹米饭。大虾卷儿。大虾。
辣酱虾。加下的湖虾。东方虾，超大一只。这个是多瓣蒜。豆瓣蒜现在有好事。
红魔虾。脑花真不错。红魔虾，哇塞！这个膏就是比较多。
小葱。黑虎虾。鱼子的虾。